欢迎来到7号同学的资讯教室，我是你们的资讯小老师。自从108课纲上路之后，许多高中生都要制作自己的学习历程档案，但是总是没有一个地方可以让我们把所有的成果摆放在上面供大家欣赏。因此我今天要教大家如何使用 Google 协作平台制作一个专属于你的成果作品集。首先进入 Google 云端硬碟后，点选新增 Google 协作平台。进入后，我们可以先到右边的主题页签，选择一个自己喜欢的主题。选取后，也可以搭配自己喜欢的颜色做调整。完成后，我们可以将页面上的标题改成自己想要的标题名称。如果想要调整字型大小，也可以在这里调整，但是你可能会发现中文的字体并不多，所以我们可以点击新增字体后，依照时间来排序。上面大部分都是日文字体，这边的字体很多都支援繁体中文，因此可以选择这边的字体试试看哦。标题调整完后，我们就可以进下一个步骤，点击左上角的档案名称和网页名称，并且依序输入。接着点选右边的页面页签，滑鼠放到下面的加，可以新增一个页面。我们将这个页面命名为个人资料，并且用同样的方式将标题的格式改成跟首页同样的形式哦。接着新增一个文字方块，依序打上我们需要的资讯。接着我们回到页面页签，新增2个选单，其中一个命名为学习成果，另一个命名为多元表现。再来新增一个页面，命名为国文。完成后，将国文这个页面拖拉至学习成果的选单中。那我们可以来测试看看选单的呈现方式，将滑鼠移到学习成果上方，就会出现国文这个页面的连结了。我们可以用同样的方式新增一个社团的页面，并且拉到多元表现的选单中。网页的架构大致出来后，点选右上角的发布按钮，在网址的栏位中输入你想要呈现的网址，按下发布。现在我们可以到右上角发布按钮右边的三角形点选下去，就可以看到查看已发布的网站。但是目前网站中什么都没有，我们要如何让别人看到我们的学习历程呢？可以点选云端硬碟，我们先将制作好的学习历程上传到云端硬碟后，就可以直接在协作平台点选并且加入。修改后按下发布，系统会让我们检查有变更的地方，确认没问题之后，再按一次右上角的发布。此时我们就可以使用前面教的方式预览这个网页咯。现在看这个网页看似很顺利，但其实其中有一个小问题。当我们把这个网址使用无痕视窗开启时，会发现里面的档案我们却看不到。造成这样的结果是因为这个档案并没有开启共用给所有人，必须有权限的人才能观看。所以我会建议大家在云端硬碟新增一个资料夹，专门存放所有学习历程的档案。我们把要呈现的档案放入资料夹中，一次开启所有的权限，让知道连结的使用者可以观看。此时我们回到协作平台，点选连结符号，就可以复制网址，再到无痕视窗观看一次，会发现已经能正常观看这个档案咯。如果我们想要在网页中呈现一个影片，也绝对没有问题。在插入页签中，滑到最下方，我们可以看到有 YouTube 的选项，点选下去，我们就可以搜寻影片名称或贴上影片网址。为了贴上不公开的影片，我选择使用网址的方式，贴上后就会看到这部影片，点击下去就可以插入到网页中咯。
大家都知道，在制作学习历程时，必须撰写100字的简述。那何不在网页中也插入这个栏位呢？我们点选可收合的群组，在标题的地方打上简述，在内文中则插入我们的简述。这里就会变成一个开合式的简述栏位。为了预览这个效果，我们点选画面上方的电脑图案，在这里我们可以在发布之前预览这个画面的呈现效果。下方的选项还可以切换成不同装置的预览模式，让我们确认在每一种载具上都能正常观看。最后还是使用一样的方式发布出去，别人就看得到咯。如果有比较多媒体素材要使用的话，也可以直接套用内建的版面配置，点选就会直接出现在画面中了。滑鼠移到加号上方，可以插入不同的多媒体形式，下方的文字也可以任意编辑哦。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内容，希望你有所收获。7号同学的资讯教室，我们下次见，拜拜。